现在是早上8点钟的上海，先压的呀，啊！我现在在上海，刚刚这个天气，这个天还是亮的，突然之间这个天又暗下来了。现在还没有到夏天，怎么雷阵雨就来了吗？虽然今天早晨已经打雷了，但是好像还没有到那个真的现在就下雷阵雨的时间吧。这个天突然之间就黑掉了。上海的早上8点，天已经变黑了，天黑了。早上8点，天居然变黑了。现在是早上8点半。今天我来公司特别早，因为早上7点半送小孩，8点1刻到公司。但是一看这外面的天气啊，昨天的上海是过夏天，今天的上海是过冬天。这个天真的好吓人，早上的时间看着跟晚上差不多，黑不拉几的，开车都要把大灯打开，真的好恐怖。这我干哪儿来了？这是早上8点半的上海吗？我屋里怎么这么黑？天老爷，啊！3月3日，上海等地白昼如黑夜，如末日来临般景象。上海网友早上8点25分发布的帖子表示，天黑了，这个天色像下班，而不是上班。上海此刻的天气有种天黑下班的感觉。今天早上，上海刮妖风下暴雨，闪电能把眼睛亮下，天黑的像是晚上。昨天还30度大晴天呢。上海今天雷电大风预警，早上8点多天黑的像晚上一样。这气象真的没有见过。上海你怎么了？这天黑的好吓人。除上海外，网友拍摄的视频显示，江苏、安徽、广东、杭州等多地黑云压城，都出现了白天变黑的诡异景象，天空突然变暗，如同黑夜。网友表示，白天跟夜晚一样黑，太恐怖了，世界末日的感觉。今年是多灾多难的年头，太吓人了，这个天。天气好吓人哦。8点半，8点41。2025年中共两会前，中国几乎全国各地再度遭遇异常天气，暴雪、大降温、大风、冰雹狂袭大半个中国。网友表示，半个国家几乎陷入灾难模式。开讲用冰雹来势，我想讲人楼中上物件落来，哎呦，那遮大粒啊！惨啊，够恐怖的，冰雹降落，怎么这么可怕？哎呦！我甲遮大汉的头一下看到冰雹啊，哎呦，够可怕的！一个人开车行个骹手死死阵啊，转来到看到车拢跌甲一空一空，心够痛。
要睡大了。你好，天哪，这么大！忘记了，要洗就别怕个多的吧。明白了。别洗呀！别洗啊！太可怕了！看到不？这么大的冰雹哦！那不也不平啊？平掉啊，那个不平了。平，我这你都好危险，我真的吗？拿了。中国各地遭遇异常天气袭击，北方狂风、暴雪，南方多地出现罕见的冰雹天气。湖南、两广、福建、贵州、杭州多地冰雹。福建网民表示，漳浦下冰雹了，活了30多年，第一次见这么大的冰雹，冰雹堪比拳头大小。哦，點解啲大人炒這款？講落就冰雹，你連參啤都叫溫爆。有網友說，今天杭州初春下了100年难遇的冰雹，昨天30摄氏度，今天11摄氏度，这天气太不正常了。湖南岳阳和湘西、贵州铜仁等地遭遇强对流袭击，不仅局部阵风达到12级，还有鸡蛋大小的冰雹砸下。根据网友拍摄的画面，有地方冰雹铺满地面，形似积雪。我的个天哪，这天气是真恶劣呀！你看这风刮的，这雨板都不管用了，感觉车都有点晃。2025年3月2号突如其来的台风，这只是棚内的随处可见的一个景象。2层膜全部撕破、压塌，风刮的那一刻，差点都把我刮跑了，棚头都挂不上，哪里都已经断掉了，随处可见一片狼藉。看见没有？这雪下的，吓人不？河南3月2号大雨，3月3号中雪，强风中雪的倒春寒，让辣椒种植户苦不堪言，就怕又刮风又下雨，接着下雪，真是雪上加霜啊！大棚刮飞了，撒的种子泡汤了，苗子也淹水了。行了，车对着棚地好，小的开开吧，这棚坠下来了，小的不说了，这开也开不出来了，降歪过了。这里是寿光。今天雨夹雪的天气，大棚拉都拉不开。都说种大棚得拿命换，看看这就是咱们种棚人过的日子。这次雨夹雪天气的不只是山东，河南的雨夹雪把棚都淹了。菜农穿着湿衣服在棚里排水，菜贵的时候啊都在嫌贵，可谁知道种棚人背后的辛酸？今年的菜价史无前例的低，伴随着这次强降温，北方会迎来第2次倒春寒，连续多日的阴雨天一定会对蔬菜产能造成减产。同时，南方多地遭遇断崖式一夜大降温，寒流来临前，几乎所有的南方省级行政区最高气温都超过30度。随着寒潮大举渡江南下，气温巨降。3日起，上海、南京、江浙等多地一夜入冬。大城市中，长沙、杭州等地的最高气温由2日的30摄氏度左右降至6至9摄氏度。有长沙网友说，长沙昨天30度，今天5度，昨天夏天，今天冬天。
安徽合肥短短6小时内就降温20度以上，跨越夏春冬3个季节。